作为一个外地人，我要狠狠批评贵州旅游。吃个火锅，为什么免费的东西比收费的还多？现在全国都40度，为什么贵州23啊？你们这边凉快的有点招人嫉妒啊！重点吐槽贵州森林野生动物园，你们这动物也太多了，精神又好，离游客又近，眼睛都快看不过来了，妈妈耶！贵州人热情就算了，老虎都热情，请问是哪个部门负责协调的啊？长颈鹿、大象都属于非洲户口，怎么也跟贵州一伙了？把我女儿逗得开心完嘞，一下午都在学动物叫。老虎怎么叫啊？蛙怎么叫？小猫怎么叫？园区太大，以为会很累，但全程森林环绕，路又好，还有免费恐龙谷和动物展示。好不容易花50块喂个老虎，结果一张票也能喂狮子、狼和熊。天菩萨，有必要给游客这么多吗？据说省内像这种交通方便、适合遛娃的地方还有很多，是真的吗？我的天哪！所以贵州太安逸喽，大家要慎重前往。一旦玩开心，以后去哪儿都不习惯。我儿活嘛，家人们。